高龄的染色体，还有卵子状况、精子状况都会有明显的异常。在子宫的环境跟后续的妈妈体质的状况来说，也会有许多需要注意的部分。女性每个月会有一次排卵的机会，一个健康的卵子如果经过了通畅的输卵管之后，最后会到达子宫腔的里面。中间如果在输卵管的过程当中有遇到健康的精子达成了受精的动作，这个时候会分裂成第3天到第5天的胚胎，也是所谓的囊胚。如果有合适的子宫环境，内膜有足够的厚度，加上子宫有良好的循环，就可能会有一个成功着床的机会。在高龄备孕的状况下，随着异常率的增加，流产率也随之渐渐上升。这个时候，各种困难怀孕的状况就会渐渐的浮出台面。在高龄准备怀孕方面，首先要注意的就是卵巢的状况。卵巢的库存量跟卵子品质是首先要注意的状况。卵巢库存量可以从超音波的追踪跟抽血来确定库存状况。库存量越多，表示我们可以收集到的健康卵子的机会就越高。在卵子方面，年龄会对卵子的染色体造成直接的影响。年龄越高的卵子，其中的染色体异常率会越明显，所以说导致后来胚胎的受精跟后续的分裂着床都会有明显的异常率增加跟流产率增加的状况。高龄对于子宫环境的影响，在20岁、30岁、40岁的子宫上面都会有不同程度的累积效应。例如说，就输卵管方面来说，过去的粘连跟发炎可能会造成输卵管不通阻塞，这个时候就会造成精子跟卵子的受精困难。在子宫的环境上来说，如果过去曾经有子宫息肉、子宫肌瘤或者慢性子宫内膜异位症造成子宫肌腺症，这些会造成胚胎不好着床的环境。就内膜而言，内膜过厚、过薄或者着床区间的偏差，都有可能会造成着床失败、着床率下降的状况。年龄对于妈妈身体环境的影响，在高龄的准备怀孕方面，可能会随着年龄渐渐的浮现，包括高血压、糖尿病、代谢不好、循环不好造成的子宫环境的问题，这些有可能会造成胎儿体重偏小、羊水偏少的状况，必须要在怀孕之前先做基本的处理。另一方面，年龄的累积也会造成我们身体的免疫机能状况异常渐渐浮现，比如说甲状腺异常，或者是说抗磷脂抗体症候群、红斑性狼疮，这些我们常听到的免疫疾病，在高龄怀孕的状况之中发生的比例就会比较偏高，而且这些有可能造成重复性流产的几率增加。针对高龄夫妻准备怀孕，给大家的建议是：首先找出问题的症结点，能够发现困难点，对症下药，才能够达到成功怀孕的目标。第二点，尽速安排重要的基本检查，包括抽血、超音波跟精子的评估，这些评估可以让我们及早的发现问题，及早处理。第三，与时间赛跑，黄金的生育年龄是不等人的，时间会让女性的卵子品质逐渐下滑，所以能够尽速就医，找到问题处理，我们才能够成功的获得一个健康的宝宝。高龄备孕一定要先做的是，找出阻挡好运的问题，提升高龄备孕力，马上行动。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记得订阅爱群和依语的频道哦，别忘了开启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通知。